既然都觉得我们出题有点贱，他们还要贱上加贱，都很难嘞、欸。我觉得我们可以不用玩了，就是要看这个。正向悄悄 ，Yeah Yeah 啊、OK， 这次呢，其实非常开心，我们有一个创作者的挑战赛，对，很期待。那你是我们的风格导师的话，这次来到这边的话，的目的是什么？我今天呢是要来给一些入围者一些压力，对，哎、欸欸欸，就是要应该说要刺激他们的潜能，所以会出一些题目让他们有一些考验。因为今天我们可以看到有获得我们这一次的挑战资格的人，嗯。我是想要问你一下，你等一下进去，你会是用一个亲切仿佛邻家小姐姐的风格，还是一个冷冽的方式？我会比较像是一个在看股票的人，哈，投资人。所以你今天其实是来签人的，就是你比较想签人。我今天是有来看几个带货主播，不是不是，这个挑战者里面你有没有比较有印象？有哎、欸，有一个叫做 Pop Pop 什么的，这一位呢，他真的是用那个年纪，你可能会穿的一些很随性的啊一些单品，但是搭了一些有趣的股。他是把以前的生活跟现代做 remix， 真的有 remix。那我们也期待他今天的这个表现。里面创作者你看已经9位了，嗯，那我们马上就进去敲敲看。Oh my god！ Hello。Hi， 文轩你好。你好。你好，好，大家你好。解释了没？你好厉害哦，大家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还有笑吗？没有，没有面试了，好不好意思啊？这位大家，有有，我们刚刚就想要营造一个就是非常时尚的高冷感，所以我刚在观看商品的感觉。我跟乔约好，就是你们进来的时候，我们都是走一个不笑。然后看我们彼此能够尴尬到什么程度。Oh my god！ 那我是今天的主持人阿达，然后这位是我们的风格导师乔。大家好，哎、欸，欢迎大家。欢迎大家。最难的来喽，我们要一一自我介绍。我们就从，哦，他准备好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蔷薇，我是一名变装皇后，所以我觉得没有难得到我的。哇哦！我们请水儿。嗨，我是水儿，然后我平时就是有养一只鹦鹉跟一只青蛙，然后会在 IG 分享他们的生活，然后偶尔化化妆分享这样子。所以你会画画什么？画画那只青蛙。画化妆。哦，因为他把宠物讲在前面。对对对，以为会什么收尾跟宠物有关。没关，没关。纯粹分享。OK， 纯粹。对。啊，莎拉。大家好，我是莎拉美妆，是比较以欧美妆风格为主的。这种比较欧美的妆会都偏比较重一点。基本上就像我的那个眼线，就是跨去后脑勺那边的这样。哦，一定必备是太阳穴。对啊，对。那像这种，我算是水儿会冷是不是？水儿对欧美妆比较感冒。哦 ，OK。OK， 那我们再来串招 ，Alice。嗨，我是爱丽丝，然后现在是经营 Instagram 为主。那我的妆容的风格是比较偏向一些艺术性或是实验性，就是使用各种不同的素材去发挥化妆品的优点，或是玩一些跟穿搭或是造型合在一起的妆容这样子。来，我们来看看穿搭这边，那我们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轩。我的穿搭风格，我自己觉得是属于灵魂穿搭的引导者。因为我在想我自己的穿搭的时候，我都会先冥想一下，先哇，会抽牌吗？会啊，会抽牌。会看饮水晶吗？会。所以我比较想要针对灵魂的特质去展现他自己的特色，才能够展现自己最原本的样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福尔斯蒂。我的穿搭是比较偏向就是。遮掩身材的部分，像假如说我自己，我有那个我骨盆比较大，然后我会习惯穿一些 A 字裙，我会喜欢借由一些衣服上面的搭配，然后来让自己就变得更好。那我们接下来请光头爸爸。你好，我是爸爸光头老爸。你好酷哦！从年轻就喜欢穿搭了，太漂亮了。那你年轻的风格是什么样？穿起来就是很辣了，混搭对不对？现在是光头，以前我的头发你们大概是30年前，可能想象不到。30年前我就可以染红色的头发，
绿色的头发、蓝色的头发，那时候是完全大家没办法接受。我觉得对美或者对生活有热情都是最重要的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那个矮子。然后我其实叫我 Kevin 啦，不要叫我矮子。就是频道名称。对，因为当初设的时候，忘想到这件事情，大家都叫我矮子，然后就不爽，不是啊。其实叫我 Kevin， 叫我 Kevin。这个频道跟 IG 是在做男生穿搭的部分，可能大家会觉得说肌肉很高很帅才能穿得好看。那我想说以这个去出发点跟大家分享，因为我也不高，这样子也很实用。真的是分享他自己喜欢的穿搭。大家好，我是尹。那我是独立时尚影像创作者。那我自己本身呢有经营 IG 跟 YouTube， 但是我其实最主要的工作是拍摄网络广告的导演。其实我对于时尚的东西，就是因为很常要拍一些 fashion film， 时尚的动作应该怎么摆，或者是说衣服应该要怎么搭配，拍摄会穿起来比较好看。所以在我的 IG 上面，其实都是分享一些自己的穿搭，然后还有生活。那我们这一次的挑战呢，其实非常的特别，我们是有一个主题的。对。所以今天在桌上看到是你们主题的内容。那我要讲一下，我们这一次呢，康泰纳仕呢是希望呢沟通永续的这个概念，所以我们这一次的挑战赛都会围绕在这个主题上面。那我们美妆组的挑战是五支化妆品要画出红毯妆。蔷薇，你第一个选择一定要，你出门一定要做的化妆品。我觉得我应该会要有一个口红胶，因为我们在画就是变装皇后的妆容的话，会希望就是重新塑造出一个五官。然后我们的穿搭组呢要挑战的是长辈衣柜穿搭。我比较好奇的是，光头老爸还要找他背上这个，请问一下是？他可以用他自己的。所以这一次呢，就是围绕在这个永续方面。对。那呢，我们呢要在四月中的时候陆续的发布这些挑战的内容。你们可以创作影片或者是创作照片的方式，我们不限。那我们风格导师乔乔会在两组中各选出一个他最喜欢的作品，然后这一位创作者的线上投票呢就能够加100票。哦，对，所以这个完全就是要取悦导师的一个部分。不要取悦我，最讨厌人家取悦，大家就做自己就好了。OK OK， 反正不要过来送礼或者跟我打什么招呼。我爸爸送他长辈的衣服，我会给你留下很奇怪的印象，不用特别理我，谢谢。既然刚刚你都觉得我们这个出题有点贱，他们还要贱上加贱。妆组这边有四个黑色的袋子，对，然后在我们的穿搭组这边有5张还好，但等一下可以抽签的这个牌子，是因为我们等一下要抽签。那美妆组这边我解释一下，主办单位应该都有请你们把5支常用的化妆品都放进去黑色纸袋里，但等一下呢，你们要帮我把里面的5样东西抽出来，就是你们最后要使用。但里面这个袋子不只有你们拿给我们的这5样东西，还有一些混淆视听的，就像它除了眉笔以外，还有圆珠笔，没错，还有钢笔，还有毛笔。所以你们可能抽到那5样呢，会比你们原本在想的5样还要更少。对，因为有2项是不能用。那我们让穿搭组先看一下戏，计时20秒，3、2、1，开始。太快了吧！哦，这个是拿大了，一次拿3个，一次拿3个，好像很知道哎。哦，有人拿到麦克笔了，啊，口红胶。5秒，4、3、2、1，时间到，走。好，我们从蔷薇开始看一下，很准哎。蔷薇，你最重要的那个东西，我看一下。Oh my god！ 真的是命中的口红胶，口红胶，这也是你推荐的吗？对啊，特别甜，我一定会用这一款。OK， 因为它是紫色，就可以看到它有没有干掉。好喜欢这个分享，我今天对于口红胶多一点。对，因为它紫色这么好用。那水儿呢？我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全部都抽到我自己。我最重要的应该就是眼线一笔，因为其实我本人是学书法的，所以说我最需要就是这个。学书法跟需要那有什么关系？我也还没听。因为这个宠物，然后介绍。我刚刚一直在模拟他的人格拼图。一开始是有青蛙，然后喜欢美妆，然后我学书法十几年。但是我一定要抽到眼线笔。有点复，他思想有点跳。没有，我小时候其实就很喜欢化妆，只是小时候没有办法买眼线笔。只能自己拿毛笔在脸上乱画。OK， 好，慢慢拼起来。真的有这一段吗？哦，真的有，真的有。去翻以前的 Facebook， 我这里都乱画很多有的没的东西。哦。我们来下面这位苦主，好像是唯一的。对啊，唯一有抽到不对的东西的人，这个。你本来想抽什么，然后拿出这个？因为我就是今天带了蛮多笔妆，因为我想说抽到才有效果。我以为大家都会抽到，但只有我，所以我现在有点傻眼。没有，他们居然在做综艺效果。我以为大家都会。你知道当天红毯，你真的只能用这样。对啊，然后我就想说，就是这样才好笑啊。是是是。就没有人要。哇，这超粗的。那是奇异笔还是银色的？那是
白板笔嘛，而且还快没水，还不是快没水了。大会大会啊，坐电梯。爱吃，我这心机比较重一点。你直接三排，你太狠，你这个做人太狠。这个就是我说拿化妆包。对，他三个都是化妆包哎、欸。我觉得比较重要的是这个吧，因为我的妆都是以色彩为主，所以我一定需要一盘这种彩色的妆去涂。你自己袋子里面有没有让你觉得最奇怪的东西？哦，有一啦。哦，好啦，这算有点创意。其实我觉得这个还搞不好可以生笔记，结果还蛮想抽到那个硬台的。对啊。其实蛮有趣的，其实蛮有趣的。以比赛来讲，那个抽到笔的人是反而是占优势的，因为我们会有一个想象，一个冲突感。那我们就期待你们的创作啦。那接下来就要看我们穿搭的部分。桌上这五张牌子里面，就是有长辈的衣柜里面的服饰的那个选项。抽完之后先不要公布，我一一公布好吗？好，好，好，你们可以自己选择一下。你没有冥想？没有啊，刚刚先放空一下。我觉得今天来的很嗜血，怎么说？我没有要那个尊师重道，就是我刚看到老爸他们都抽完了，敬老尊贤去哪里的 ？OK， 我们一个一个来看，我们看，我们先看先聊。我的是。喇叭裤，哇，是不是蛮挑战的？这其实蛮简单的，哦、因为我平常都会穿就是直筒落地裤、哦，就是会完全遮住球鞋，然后有时候会踩到底的那种。而且，但它都会有点喇叭。是喇叭裤吗？它不算，通常直筒落地裤下面都会比较宽。哦，平常我在穿这单。他了解那个穿搭的方式。Okay, okay, 也是啦，那个也在喇叭裤的范围。之前有去过我妈衣柜，好像有一些喇叭裤。OK、哦、Kevin。太简单了，这对你来讲，年轻人题目吧，太简单了。我爸还不一定有这个东西、欸，真的，这会不会对你？我可以换，我可以换，还是老店员跟我换？完，我先看一下。好，我们看完，先看完。光头老爸，太简单了。西装外套，这有点挑战哦。OK， 可以。太好了，可以，期待。皮衣，皮衣，哇，皮衣，我们要看一下皮衣对他而言是哪里。之前其实我有开箱我阿妈的衣柜，然后有穿搭过，可是没有看到皮衣这个东西。好啦、啊，真的就是跟长辈借就可以，谁的长辈都可以。哦、啊，然后大家不要一起去烦光头老爸。OK。我一问就这样子。那我们来看，你先 Polo 衫。对，你是不是有点难？有点难嘞。我有灵魂哦。怎么办？老灵魂。之前长辈的 Polo 衫都很。有时候可能会有一些泛黄。对。就是要看这个哦，这个挑战，对我挑战一下，我也想挑战的。这不是你会不会觉得很闷？现在抽到这个，不然给你们直接出一个好了。哦哦，也对啊。好啊，那我想，你拿着我们想一下。比一比接他，搞不定，别改。你哦，给你女生的东西好不好？花的蕾，对，花的蕾。你是说阿妈？然后拍照都会是这样。太难了吧，花的 legging 太难了，好不好？这样不要这么街头，这样是不是？你用你妈妈的衣柜就好。我变成是我妈衣柜的，对对对，女性。所以除了这些挑战之外，我们还有接下来的挑战，就要让大家来抢票。哦、oh, ，OK。是不是想抢？哈哈哈哈哈！时间到了，我们接下来要一个抢票哦，就是呢，我们的康泰纳是安排抢票的小游戏，获胜的那一组呢，可以拿到十张我们的 SIA Pass， 可以送给你们粉丝。一起来参加我们的颁奖典礼。那这个小游戏呢，就是时尚小学堂。好的，那我们的时尚小学堂呢，我们题目等一下就会秀出在这个荧幕上面啦。所以当我念完题目的时候，会有选项，我会说三二一，请抢答，手最快的就按，不要一起按，不是玩心脏病。好，我们开始哦。我们请看第一题。请问下列何者为2021代表色 ？A. 极致灰加亮丽黄 ，B. 珊瑚橘加经典蓝 ，C. 紫外光加草木绿。什么要？三二一。水鹅还好吗？我刚真的要打一只苍蝇。我们这边 D C 紫外光加草木绿，恭喜答错。水鹅，水鹅，水鹅。没有人要跟你抢了。你的手还要写书法的，不要这样。A 极致灰加亮丽黄，恭喜答对。接下来请看第二题，请问 Vogue 的意识日是什么意思？三、二、一。水儿 B 推广永续环保的想法，恭喜答对。第三题，请问本届社群风格名人奖有几个类别？好烦哦。A 五 B 六 C 七，这是怎样猜？这太难了。三二一，你是也不管就行。我还有机会。行，那就猜一个嘛，三分之一。B 恭喜答对。哇，运气很好
那我们可以不用玩了，来下一题。请问康泰纳是自2019年提倡的观念是？是很简单的哦。这个真的比手术。对呀、啊。三个印象。三姨，好灵性的题目。C 永续，恭喜答对。很简单哦，我们都一直在讲。对，好，我们来看第五题。请问最早使用化妆品是哪个国家？一、二、三。因为同时给他们讲，给他们讲，因为已经很多了，但是 C 恭喜答对，哇！第六题跟你很有关系，为什么要刺人家的痛点？来了，三二一，水儿 A 恭喜答错 ，C C 恭喜答对，来 G 加油！请问唐朝指甲油是用什么植物染色的？三二直接铃铛放前一。A， 恭喜答对啦！可以。请问早期牛仔裤右边口袋里设计的小口袋是为了？三、二、一。A， A， 答对啦！请问洛克成立于西元几年？赶快好。三、二、一。哇！来，水儿这边。C 一八九二。C 一八九二，恭喜答对啦！好厉害啊！好啦，实至名归啦。好的，那我们就恭喜我们美妆的部分可以获得10张的 pass， 可以邀请你们的。你真的很厉害。好啦，最主要的是你们接下来要把那个挑战在四月份的时候好好的做出来。那今天呢，也是恭喜我们这边美妆组先拿到了10张 pass。谢谢。那我们就最后就期待你们的创作，谢谢小乔导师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颁奖典礼。